这里啊，援引啊，侯友谊说的啊，说92年大陆是台湾的2倍，而现在呢是22倍。我昨天呢看了这个家伙的这个直播啊，就可以说是这个大翻车呀，哎呀，简直一场灾难！我觉得这简直就可以用一场灾难来差不多。一般的这种人物们，他是有争论，啊，有这个支持拜登的，有支持川普的，他有强大的争论，而我看他这个，这简直就是一面倒，100%的，要看昨天那种表现，100%的他完蛋了，没有机会。现在还援引他这个话没啥意思了，就败将，一场大灾难，好像是在台大。